欢迎回到现代战舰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玩东风12弹道导弹。那它是一枚核弹，所以它会拦截那个敌方船舰刚射出去的飞弹。那再来就是它跟上一次伊斯坎德尔的抽奖模式一模一样，同时这两个东西基本上伤害也差不多。那伊斯坎德尔速度比较快，那东风的优点是它的那个伤害比较高一点。那这两者我用下来还是觉得伊斯坎德尔好一点。那我们就开始战斗吧。右边有一队航母。两边都打我，这么凶。开始打那台航母004了。你那个83出生的位置也太好了吧！抱歉83，但我要杀掉你。OK， 蒂里亚斯特会玩。对手真的会玩啊，蒂里亚斯特。我需要拿到补血 ，nice， 真的拿到补血，那004要被杀掉。哦哦，火箭炮，火箭炮。弹道弹。哦，鱼雷好痛！蒂里亚斯特，好颗杀掉，杀掉！那004在搞吧？啊，不行了，好啦，我好像打到快要结束我才死一次，也好。那个蒂里亚斯真的很快，20节的跑速。那 US 是什么？没关系，再打一次004就好。那个是83，打不到蒂里亚斯特杀掉就赢了。4分钟打完，
我们到这个地方好了，因为那个长滩的雷达比较好，它其实看到我。我是弹道飞弹，这样锁它就好了。我拿到那个可他直接走出来了。好，长滩死了。然后现在换那个射队的。他们也太多烟了吧？哎呀，又是你！真的是不要再选潜艇了，好不好？哎，真的很讨厌潜艇。哎呀，跑掉了，被剪头了。把直升机打掉。然后现在那个 B 队要剪掉我的头。先弄掉 B 队。他怎么那么多烟啊？这个人运气也是很好。又有新的直升机。然后长滩的身高又很高，他可以那个在外面打到我。烦，一个字，烦。哎。我跟队友走散了，过去会被那台潜艇打。Hello。他已经超不爽。看那个潜艇又过来看我，讨厌潜水艇。054B。哦，赢了。他怎么变成那个了？现在是什么麒麟哦？我有不好的预感，那个敌人一定会先打我。
哦，他们有一台潜艇啊。开始在后退。这边雷达看得到吗？打是打到了。他浮上来哦。055。可恶啊！看到日本船就躲。诶，躲不掉喽。那055不是躲在这后面吗？哦，对对对，我就想说他躲在这后面。同时另外一队也在打我，看，真的很衰。那两三队都在打我一个，真的有够没水准。诶，我打到了。那个自动炮其实蛮准的嘛。26，也还没死，收割。完了，他先手我可能会输。哎呦，被队友收掉了，不好！被队友收掉，我就没办法补血。没捡到。都在打我，我死了，要死了，给个补血吧，我不要加速啊！赢了，好吧。